朴仔你可能不怕，但会变装的朴仔你该如何应对？这波前面有2个人用我们的朴仔身份勾引，让敌人看到我们穿的3级甲，目的就达成了。不要打我，不要打我，我给你们一张黑卡行不行？那个不要打我。利用这个滑索跟他们绕。不打，我给你装，给你们一张红卡，给你们。太狡猾了，直接给我打了。本以为会立马给我补了，避免爆金把装备穿身上。教你的吧，我跑了人机的你，妈给你黑卡，我给你黑卡，别全了，给你黑卡。OK，可以。别打我，还有东西给你们，等下回仓库给你们东西行吗？还好反应快，把6级又放回包里了，不然就被发现了。既然给我机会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出来之后也是没有打我，他们要去辐射也是遇到人了，帮忙打获取信任。是对突击仔。I got supplies。队友找到了好东西。我操！一会儿拿这个把他们干掉都没有，这是我们的利器都没有。到了辐射，他们打起来了，火速支援，太紧张了，先打个广告压压惊。兄弟们，地铁新赛季6周年活动通行证预售已经开始了，需要氪金的兄弟们可以去闪氪，最近官方在送优惠券，价格挺实惠的，需要氪的兄弟们都可以上去看看。我要被毒死了，让他们给我巧克力板砖。感谢。这边捡不下了，再清理背包，很可能会被怀疑。等我明天去学校真实你。假装是队友捡走了，转移注意力。这把经费你们拿着，太小气了，就给我们1块辐射板，和队友只能换着用，趁我们不在就把黑门给开了，一点也不留。一会儿拿这个手雷趴着丢手雷，他们看不到知道吧？偷挪。他们开始和我们拉开距离了，应该是怕我们被刺，狡猾至极居然跑了。不是，别跑呀，我溜。好在追上了，这个人还守着楼梯，已经开始怀疑了。快走，队友撤离吧，你们也走吧，拜拜。一切都是演给他俩看的戏，巧了还真在同一个地方撤离，准备动手。当我趴下拔雷的那一刻，你们的命运就已经注定。没炸到也肯定残了，直接变装。去你哥的！他瞄了你还跑是吧？拿雷轰炸！去你哥的！让你跑！操你妈的！太没实力了！他喵的顶梁柱一倒下，还敢捡我的卡是吧？我都没注意到队友上西天了。不是，完了，我队友死了！你们还开车跑是吧？怕我们打你们是吧？气死我了！我靠，18个狗牌！我操！赶快加入变装打法和我爆仓吧！